往北朝天门，风水好风守光门，老子的白上黑气兽，拿我俩屌毛金鱼兽，我想着你们心中变成老火又不敢告我，那就活该你们逃走，老子看到你们真的少爷一天到晚到处进盘老谁又胖的又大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身高幺米，今天我们来到的是重庆江北区的杨家庄，今天探店的这家叫赵家院子老虎卧。好了，现在到了我现在来试吃的这个环节了，帮大家尝一尝这家火锅店究竟味道怎么样。来，现在开始。他们家的毛肚非常的爽脆，咬起来有那种牛肉的味道，然后吃起来这个火锅啊，给人的感觉它里面没有任何的辣椒精和各种什么龙汤宝的香味。我作为一个吃播来说的话，能吃到锅底这么浓郁然后很好吃的火锅真的很梅林午餐肉，就是那个味道，我们成都的梅林午餐肉的味道，然后加上这个火锅的鲜味的话，真的感觉很过瘾，要在嘴巴里面。说句实话，就是说重庆火锅和成都火锅的区别啊，给我的感觉，重庆的火锅汤底更浓厚，然后吃起来真的没有任何添加剂和香精的味道。实话实说，也不怕，就是说我张谦、昔日的好友很多是开火锅店的，你们比起来，比如重庆的火锅的话，真的差得远。而且不是一点点，差得很远。重庆火锅真的是很好吃。吃一顿火锅不能光听我一个人的意见，然后这一路我的摄像师他是非常非常的辛苦，我想然后现在采访一下我的摄像师，他对这家店的评价是怎么样的，我们大家来听一下。好，大家心心念念的这个九宫格火锅，今天呢我终于到重庆来帮大家尝试了一下。首先来说它的外形，你看它是一个九宫格，跟成都是很大的区别的。我在尝试的时候呢，明显的吃到一股很浓郁的牛油的一个香味，而且明显感觉到它是没有添加剂的，菜品呢也是非常的新鲜的，辣而不燥，因为我吃到嘴巴里完全没有烧心和烧火的一个感觉，那么我现在给它打分的吧，我打90分。今天我们很有幸的采访到了这家店的老板，我们现在问一下啊，老板，你开这家店的初衷是什么呢？我是一个土生土长的重庆人，我很喜欢吃火锅，我的初衷就是我喜欢吃火锅，很喜欢做火锅。来喝一杯吗？作为重庆最好吃的火锅，我能今天跟大家喝杯酒，我觉得很荣幸。我也很高兴。好嘞。就是美